很多长时间没放过这鸟。哎呀！飞。好冷啊，真的。嗯。关了有2个月。飞不动了。哎呦！嘿嘿，飞走了，时光。时光真的没放过。完了。时光飞走了。挑虫子，虫子在里面。时光刚飞到这前面去了，然后现在没回应。这鸟是反身了。八哥还好，八哥。哎呦，有这么胆小吗？我手机拍一下你。现在天气变冷了，时光会集权，集权会迁徙，就飞得特别漂亮的那种鸟群就是时光的。所以他要走的话就可以走，不走的话看明天会不会回来。八哥这背部的这里在换新羽毛，然后翅膀也掉了很多。现在飞都不飞，飞不动，感觉它飞着飞着就啪嗒的落地上。飞不动啦！好，走了就算了，随缘。哎呦，体力不支，关太久了。我之前训的盘飞，它还是有一点反应的，就是体力太差了，因为关的太久了。那时光体力挺好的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八哥最近有点不怎么精神，但是吃食啥的都挺好。昨天给他喂了凯歌3号，应该好了很多。来，你不吃了？吃饱了？刚刚都抢着吃。在这玩水，它还干嘛？咬我脚啊？要咬我啊？快去啊！你兄弟飞走了啊？你啥时候走啊？你不走了？嘘！哎，回来啦！在这里，这么能飞，这时光。刚刚我以为是一只蝙蝠飞过去，在这个上面。他刚刚其实在那里转了好几圈，我没看到，我以为不是他，在这个上面。
看一下它。时光是，来，看到了吧？来，我以为你飞走了嘞，你又回来干嘛嘞？我都准备把你的笼子养其他的鸟了。小八哥在这，时光在这儿。时光没放过，现在毛已经换完了，所以飞行能力比较强。八哥还没有。来，不敢停，怕八哥咬他。快点，来！哎呦，到处钻，像老鼠一样。我先把八哥关起来，他有点怕八哥。你在这里干嘛？他在蹭这个树上的水洗澡。哎，八哥在这里洗澡了。你快也下来洗啊！他也要下来洗。今天没给他们洗澡，今天有点冷。快点！哎呦，来，我把你拿下来洗呗，快点，上来，这么胆小吗？你不洗算了，八哥一个人在这洗啊。哎呦！我去给你拿笼子哈，你就在这里，别飞走了，懂吗？你又来了。八哥洗完了要跟着我走了，时光还在那里，我去拿笼子。他胆子很小，现在。哎呦！他想洗澡，我等一下给他洗个澡。要洗澡了，现在是晚上。快洗！哎呦！兴奋吧？今天没给他洗澡。